牙龈肿痛常常是由于两方面引起的，一个是由于牙体根尖病，也就是老百姓讲的牙神经坏死以后造成的根尖炎，还有一种情况是与牙周疾病造成的肿痛。这两种呢，在它的急性期是都可以应用消炎药去治疗的，但是呢，如果是在非急性期，我们主张做局部治疗更重要。因为消炎药到达这些部位的浓度就已经不是很高了，所以在急性期肿痛非常明显、红肿热痛，对于患者很痛苦的情况下，甚至引起低烧的时候，是可以应用消炎药的。还有一些呢，牙龈的肿痛在老百姓中最常见的是智齿冠周炎，这个炎症呢常常发生在最后一个磨牙萌出时期，由于牙龈肿痛，患者呢张口。